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另外是关键，欢迎收看9月2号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在去年严重天高的疫情的打击之下，今年城大发挥核数的力量，跨领域整合推出张文仁分段防疫平台，让民众透过 App 软体，在手机轻松了解第一时间的疫情资讯，嘛希望借此让民众撇开可能大流行的区域。张文仁是伫咧城大团队精心设计之下所创作出来的一个科技平台。一般民众只要下载手机 APP， 就会当轻松操作，以提供目前疫情的状况以及专业医疗服务据点等侪功能。市长伫咧听出简报以后，也大学了一套软体。今天的张文仁这个的公开记者会等于也宣布台湾登革热的防治呢进入一个新的里程碑。顾名思义这个我们运用了科技同时呢也落实到社区到每一个人的手上，那会让我们整个的防治工作的层面会更广，纵深也会更深而且呢让台南市每一个关心的人都可以透过张文仁用科技的方式参与防治的工作，所以呢这个意义是非常非常大的那我们非常非常感谢经由庄教授跟柯教授还有成大团队的设计可以透过蚊子游戏了解蚊子，从而了解登革热的疫情。跟大家报告说，这所有的缘起是在我们的老师关心同学的健康，我们的同学看见他的专业，可以完全不计较，跟老师计较熬夜到几点，因为他希望对城市有意义。所以完全义务、热情、无限的投入。到今天，我们数学等等不同的背景的同学，都已经在这个科技领域上面标示了他在世界上做这个传染病防疫新的位置我们是有很多很多的骄傲来说这个故事张文仁平台是城大资讯、理工、医学系等等学者跨平台合作的共同成果。希望将防治病媒网的基本知识，透过 APP， 让民众更加深入的了解，进一步达到防止病媒网滋生、控制疫情的作用。台南新闻网找采访报道。现在物联网结合智慧科技的发展，一旦公司商机无限，上澳南大科技大学就举办一场物联网中小企业的培育论坛，期待借着学术界甲业界交流，会当有真好的成果展示。十外间物联网的顶游下游厂商，伫咧南大科技大学所举办的物联网中小企业培育论坛当中，互相探讨做整合。希望会当串联智慧科技，将市场做好大，开启更加多元的商机。卓越计划里面呢，我们连续8年呢，做了创新、创意、创业的这个计划。那由于这些计划的这个补助呢，我们已经很多的这个年轻朋友呢组成公司，譬如说今年呢，我们杜立群老师所组的这个团队呢。就得到科技部呢200万的这个补助，他是前面5名的这个团队呢都有200万的这个补助我们学校呢就有一队在这里面。那另外呢，这个教育部的这个青年署呢在推动 U-Star 的这个计划呢今年南台就有4队呢得奖。那 U-Star 呢是给这个应届毕业的这个学生呢去申请的。所以呢，就等于就说，鼓励年轻朋友呢，来创业。所以呢，我想今天的这样的一个论坛，我们在南台湾还有这个大台南这个地区呢，有这么样完整的一个规划。我们是希望提供所有的这个大学都可以来使用。我是觉得南部这边当然台湾长久以来都是以代工这样子的硬体的那个
就是已经有拉下很大很好的那个基石嘛哈。那我想未来因为产业发展嘛哈，那环境有变迁，那我想未来透过像这样子的那个 ICT 那种资通讯的技术啊，应该是最快能够让我们的产业可以升级转型哦。那尤其像现在这个物联网那因为南台在这一块方面有很好的这个发展哈。就是对我们的这个产业应该会有很好的帮助了。那我也期待说今天的这个论坛那我们的这个就是师生们的这个研发的成果，然后可以真正的让它能够商业化智慧网络的串联，就是将目前也未当联动的设施，发挥出资料引纵价值，将资料找出关联，找出互动。会场当中也有济成果展示，一寡厂商的互相合作。也互这款的模式创造成为台湾市场未来商机。咱的新闻网站采访报道。根据日前市府公布，明年度预算编列因为税入的部分房屋税调整增加14亿外，受理将用伫新增加的重大建设。不过，上午却引发议会国民党团不满，认为市府是为了加税讲好听话，完全无将议会要求房屋税未当对数决议看伫眼内。伫这届议会临时会有关房屋税调整专案报告当中，因为议会决议建议市府为今年7月1号公告以后才调整，离今年6月30进前就卖对数。但是为市府明年度预算编列看来，房屋税将会增加14亿外。议会国民党团批评市府唔知开源节流，只会向为市民落地啊摕钱。半暝出一个月，房屋税要增加遮济，议会甲你苦劝讲，唔通甲即个痛苦建立伫全民的身躯顶悬，竟然你讲只干11万的家庭会受苦尔，就是在跟民众的身上抢钱。活的人你要抢钱，抢房屋税；死的人你要抢捐款。我不知道台南市政府你到底要在做什么？难道你没有加税就没有办法做吗？难道你没有加税你就没有责任去照顾弱势？你就没有责任去盖新的道路、新的公园吗？不要把你明年度要增加的房屋税来做你合理化的说辞，说你是为了文化的发展，为了土地要开发新的道路，要新建新的公园，甚至有一些所谓的学龄前的一些教育补助，那让这些你的税收合理化。那反过来讲，如果你今天没有增加这些房屋税，那你是不是都不做事了？市政府就整天都不做事，只是领薪水嘛。所以我希望说，市政府不要这样子的愚民说法，把百姓当成白痴一样的这样的说服。尽管市府强调，增加税金只会用伫地方建设，绝对袂用伫行政支出。但是为市府规划照顾幼儿、帮助弱势，甚至新建道路、公园等等，国民党团议员认为，总算起来都超过14亿，认为市府阁投产2亿外，伫城西分化掩埋场。议会国民党团一方面要求市府说明清楚，另外也呼吁市府增加房屋税爱悬崖勒马，唔通一意孤行。台南新闻年间采访报道。由台南市解说员职业工会主办，树顶行政宫合办的顶北方文化乡土彩虹营，将伫9月30号办理演习加户外走踏。伊家嘛将展出这珍贵老相片，并且邀请解说员透过现场的走访，互民众了解顶北方风华，邀请有兴趣民众报名参加。顶北方有真侪古老的街道地名，比如小马祖、水鸭尾、中亚街、乌龟井等等，运装真侪趣味的巷弄传奇。为了让更加侪人了解这历史故事，所以由台南市解说员职业工会、树顶行政宫、议员柯志春服务处共同主协办顶北方文化乡土彩虹营，将伫9月30号登场。邀请詹博旺、郑国栋两位文史专家担任老相片看府城城市发展。9月30号办的是一个研习活动，
就是希望大家对这个正北方文化有兴趣的来参与，然后来听然后希望把整个台南市这一次重点是正北方文化然后来帮我们这个台南府城的这个正北方的文化把它宣传出去让更多人来了解我们台南府城其实台南府城有很多园区，那正北方只不过其中之一那希望大家9月30号踊跃来参加然后有教授、专家学者，我们也收集了老照片，让大家来更了解正北方的一些文化的发展然后后续还会10月、11、12还会有一些走读的那个活动欢迎大家来参加。除了设来演习，主办单位也有规划户外导览的行程，邀请资深的导览老师带领户外实地走访。欢迎对府城历史有兴趣的朋友，会当到成功路86号树顶行政宫索取报名简章。台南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先向一个马上转来新闻现场。我们常说酒量好或不好，无论好或不好，喝酒应该要有参考值。男性每周不能超过14罐啤酒，或是半瓶多一点点的威士忌。女性适量饮酒的参考值就更少了。过量饮酒绝无好处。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今年台南圣代路灯9月2号开始，伫圣代中山堂盛大举行，每一天10点开放参观。在咱会中都来提供这些餐饮加旅游的优惠放送，嘛要请民众做回来去办理。3、2、1 ，Go！ 预祝我们这个档期的全大旅展可以顺利的进行，谢谢。圣代国际旅展今年迈入第4届，这届旅展除了提供优惠的旅游机票、饭店住宿和消费者选买以外，佮结合全台湾各大游乐区，共同推出台湾游乐节活动，要来带动台湾国内观光景气。我们全国24家的主题乐园这次到台南市来，因为我们之前的一个推广都在高雄市地区，那么也没有过这个台南市来。那我们知道台南市的人口也众多，那么对于休闲旅游的品质的要求也很高。那我们首次把台湾主题乐园带到台南市来办理这样的一个推广会，主要就是把我们这个主题乐园包装在行程里面。那我们知道，陆客以前到台湾来是很少到我们主题乐园来，因为到主题乐园要占了比较多的一个时间，那么大概就没有排我们主题乐园，所以这一次对我们影响并不会很大。那主要我们也配合我们政府的南向政策，我们在下个月也即将到这个新马地区去做推广，还有我们也不要忽视我们这个陆客的一个市场。其实陆客市场对我们台湾也非常的重要，所以我们也在9月底也会到这个南京跟上海做民间的一个交流。旅展这届也结合圣代商圈，将伫9月3号举办风假活动，期间将会有各大游乐区的吉祥物出来游行，甲大家同乐。欢迎观众朋友伫5号进前前往行行看看。台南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另外，知名美食餐饮店 Friday 开拓新的据点，首次伫台南百货公司以全新的风貌，嘛要甲消费者见面，同时提供一个优惠好康。知名美式餐饮店 Friday 首度进驻台南百货公司，全新设计的美国风格装潢，重新设计菜单，开放式的吧台，同时也播送着上届精彩的体育比赛。
佮加上因开大钱请来2010年台湾区花市调酒冠军，要来为消费者服务。首次进入星光3月，然后从台南开始哈。那我们之所以跟星光合作，是因为特别是这个点，它的营业时间是可以配合我们哦。那每天晚上都有独立的出入口，所以我们可以营业到晚上12点，啊，配合这个电影院的看电影的人潮。啊，另外一个是因应就是新开的店，我们把美国最新流行的设计元素都引进来哈，我们的开放式厨房，好，我们的这个全新概念的吧台哈，然后还有我们的用餐区哈，我们这种各种设计的这种墙面，还有历史墙，好，让台南的消费者，尤其星光3月的这个购物人潮，可以感受到不只是星光，他们也在追求进步 ，Friday 也愿意跟全台湾最好的百货公司集团一起进步。全新开幕的 Friday 要抢攻台南地区多元化的消费人潮，也将伫今仔日甲明仔载开幕的首2日推出限量200份的猪肉排免费赠送，要回馈予台南地区的乡亲，吸引更侪人潮做伙来享受欢乐时光。咱新闻网找采访报道。绘本的世界当讲是充满无限的可能。国立台南生活美学馆今年在首次以绘本的美学来举办主题展览，同时由树果文化基金会策划，现场展出500本以台湾作为主的多元绘本，邀请亲子共同来参观。由国立台南生活美学馆、甲长期导入考古以及社会关怀财团法人树果文化基金会共同策展的秋季缤纷绘本展，3号下晡将伫台南生活美学馆开展，欢迎大人小朋友做伙进入绘本缤纷的世界。台南生活美学馆每年都会有一个主题性的展览，那我们今年就是以绘本的方式来呈现。那么选择绘本的原因主要是绘本它是不分年龄族群啊，男女老少都会喜欢的一个题目，然后透过用图画说故事的方式，让大家更可以理解一些生活上的知识也好，文学也好啊，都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媒介。所以我们希望这个方式除了展览绘本本身之外，也期待有更多的立体件的加入，让孩子们可以更加理解绘本的世界。这届主题展览总共分做5大类，拢是以台湾为主的多元绘本，有部落甲乡土文化、环境以及生态教育，甚至连考古文化也搬到现场。我们树果文化基金会这一次在台南美学馆所举办的这个秋季缤纷绘本展，我们一共呢展出了500本的绘本。那这500本绘本呢，我们共分5个主题，有一个是部落文化的主题，有一个是环境议题的绿绘本的主题，还有一个是考古的主题，还有一个是乡土文化的主题。那另外呢，还有一个生命教育的议题。那除了这些以外呢，我们要慎重的推荐，我们还呈现一个手工绘本区。这手工绘本呢，是小朋友他真的自己完成的一本手工绘本，是世界独一无二的绘本。那我们呢，也在这个展览期间呢，从9月3号到10月2号的中间，我们也举办了一个我的绘本课的一个做绘本的一个活动，希望小朋友呢能够来报名做属于你自己的一本绘本。现场500本的绘本，除了按照主题区分，另外也有亲子互动、讲绘本、做绘本的体验，以及小画家绘本手稿展览。展期为9月3号到10月2号为止，欢迎亲子朋友踊跃参观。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新闻最后赶快来关心详细天气变化。明仔是乌阴有时多云转雨，今仔是雷雨天气，温度27度到29度，落雨几率有7成。海面平均风力5级到6级，上大阵风8级。感谢收看9月2号的中嘉台湾电视新闻，咱再会。